損友，有害無益，謹慎，品格，樸素，恭恭敬敬，知心，知友，要訣，趨炎附勢，冷落，敬重，傳頌，真誠、珍貴。交朋友不論才貌，不重富貴，但求品格良好。在成長過程中，朋友對我們來說很重要，我們也特別容易受到朋輩影響。古人說得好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親近良朋能使人變好，接近損友會使人變壞。品行端正的良友，不但能作為我們榜樣，而且願意在我們犯錯時提點我們。相反，品行不端的損友，只會把我們引入歧途。